Bus， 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让我来看看里面是什么。我的宝箱！这是我最喜欢的宝箱。这是谁的宝箱？怎么掉在这里？在那儿。终于找到你了。我的宝箱呢？快快游，快快游，可怕大鲨鱼追着我。快快游，快快游，可怕大鲨鱼快走开。救援队快来帮帮我。小福，道哥需要你的帮助。没问题，交给我。勇敢的救援队，带上装备迅速出动，潜艇巴士穿梭海底，超级救援队来帮忙。啊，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动了？糟糕，我们被绳子缠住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潜艇巴士遇到困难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可怕大鲨鱼追来了。大鲨鱼来了。别担心，我有办法。勇敢的救援队，快快启动机械手，潜艇巴士解决困难，超级救援队保护你。谢谢你，小福。不客气。等等，你拿错了，这才是你的宝箱。原来是我拿错宝箱了。喜欢我们，记得点这里按赞哟。今天是乐乐的生日，我们要给他准备惊喜。蛋糕台怎么可能会飞呢？真的飞了！乐乐的蛋糕飞走了，怎么办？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有危险，快快来救援！糟了，那边飞来很多小鸟，要是他们把蛋糕吃了，乐乐就没有蛋糕过生日了。
不已，请你开直升机巴士引开小鸟。好的，马上出发。直升机巴士立刻出发，直升机巴士去救援，直升机巴士在路上，马上就到达。直升机巴士抵达现场，叼着玉米吸引小鸟，吸引小鸟保护蛋糕。吼吼吼吼吼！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有危险，快快来救援！不好了，生日蛋糕快要撞上房子了。琪琪，请你开着救援巴士到达现场，启动超级速度推开蛋糕。好的，马上出发。救援巴士立刻出发，救援巴士去救援，救援巴士在路上，马上就到达。救援巴士抵达现场，快快启动超级速度，超级速度保护蛋糕。吼吼吼吼吼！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飞上天，生日蛋糕有危险，快快来救援！怎么办？蛋糕越飞越远了。壮壮，请你开着工程巴士把气球刺破，让蛋糕慢慢回到地面。好的，马上出发。工程巴士立刻出发，工程巴士去救援，工程巴士在路上，马上就到达。工程巴士抵达现场，伸出工具打破气球，打破气球保护蛋糕，呼呼呼呼呼！哇，哇，好大的蛋糕啊！生日快乐！好厉害啊！啦啦啦啦！我们先去坐缆车好不好？哦，秘密呢？秘密啊！秘密，危险！秘密，秘密！爸爸，我在这里。奇妙救援队吗？我的孩子被困在缆车上了，快来救救他！救援队，救援队，雪山上有人受困，请火速出发去救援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救援队，救援队，带上装备去救援。救援巴士在高空搜索目标，左边飞飞，右边飞飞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救援巴士，救援巴士，发现救援的目标。爸爸，爸爸，我好冷。工程巴士，工程巴士，大铲子推开积雪，左边推推，右边推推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工程巴士，工程巴士，清除积雪，成功救援。你还好吗？我好冷。我们带你离开这里。
没事了。奇妙救援队，这次多亏了你们，非常感谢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嗨，我是琪琪，奇妙救援队的队长。无论谁有困难，我们都会去帮助他。哦，回神！想不到的本领呢，那快点开始吃吧。好，让你们尝尝最美味的料理。炒萝卜，萝卜餐包，萝卜汤。哦，油炸萝卜。清蒸胡萝卜。有紧急任务，我们必须先走了。你们必须留下，把菜吃完。卡卡，有什么紧急任务？大象布鲁雷有长长的鼻子，是城市消防员。可是今天灭火师鼻子出现问题了，需要你们的帮助。奇妙救援队，火速出发！你还好吗？奇妙救援队怎么还没有来啊？啊，那边的火又变大了。救援巴士。你们终于来了，快帮帮我，我现在一吸水就会咳嗽。别担心，我们马上帮你治疗。我先帮你做个精确检查。太好了，鼻子有救了。启动检查设备。哎呀，我到大象的鼻子里去检查一下好了。
呢？是不是下面呢？好深啊，下去看看吧。妙妙，大象的鼻子是被口香糖堵住了。咦，这里的风好大哦。原来口香糖粘住了气道的软骨，害得大象呼吸困难。难怪，我马上弄掉它。大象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我鼻子好痒。怎么样了，琪琪？嘿嘿，成功解决了。哦，现在舒服多了。哦，太谢谢你了。救命，有人在吗？救救我。救命！声音是从下面传来的。我先扫描看看。是乌龟爷爷，要赶快救他出来。好小心，这样乌龟爷爷会受伤的。不然，这里交给我们吧。好的。必须请求总部支援了。卡卡，我们遇到了新的麻烦，需要飞行员兔依依的支援。收到。兔依依，琪琪需要你的支援，请立刻出发。收到，交给会飞的依依吧。只是买瓶酱油，怎么发生这么多事情啊？现在没事了。
啊，原来是奇妙救援队，谢谢你们救了我了。消防员先生辛苦了。我才要谢谢你们呢，这次多亏了你们的帮助。还有，别忘了依依。当然，也要谢谢你。耶！哎呦！哦！哎呦！Bye.
起。嘿，扑通扑通，让我听听，没什么问题。Yes， 接下来让我来检查喉咙吧。欢是小医生，嘿，拿着牙舌板，嘿，张大嘴巴，啊啊啊啊，嘴巴要张大。嘿，我是小医生，嘿，拿着牙舌板，嘿，张大嘴巴，让我看看一切都正常。今天遇到好多小朋友啊，可以帮助小朋友真开心。今天奇奇妙妙变身成小医生帮大家检查身体，我们一起颁个奖章给他们吧。哇，弯弯曲曲凹凸不平，大脑今天又要开始工作咯。好的，我是周周的大脑，有时忘记有时想起，我是周周的大脑啊，想起来了。我是软软的大脑，有时开心有时生气，我是软软的大脑。弯弯曲曲凹凸不平，哇，好忙呀。我是弯弯的大脑，想一想后会决定，我是弯弯的大脑。就这样。我是凹凸的大脑，大大身体听我的，我是凹凸的大脑。曲曲凹凸不平，大脑今天也辛苦你了。不客气。哎呦，啊，气球，我的气球！这可怎么办？哎，有了。我来自己吹气球吧。哎，琪琪你看。大哥，我们来帮你。我们帮你一起吹气球。谢谢。吸气呼气，吸气呼气，哈！肺脏，肺脏，吸气呼气，吸气呼气。先吸气后呼气，呼吸。先吸气后呼气，呼吸。变大又变小，忙碌的大气袋，呼哈！不停工作的肺脏兄弟，哈！肺脏，肺脏，吸气呼气，吸气呼气，哈！肺脏，肺脏。先吸气后呼气，呼吸。先吸气后呼气，呼吸。变大又变小，忙碌的大期待，呜哈！不停工作的肺脏兄弟，哈！肺脏，肺脏，吸气呼气，吸气呼气，哈！肺脏，肺脏。大家快来买气球。五颜六色好看的气球，道哥加油，再吹大一点。够了够了，好大气球会。